生活 APP。欢迎您回到节目现场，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潘宗华。成立已经40多年，位在台湾台南善化的世界蔬菜中心，多年来研发出无数的蔬菜品种，协助世界上的贫穷地区解决饥荒和营养问题。你可别小看蔬菜，每天只需要吃小小的一粒黄番茄，就能够让无数非洲的孩童免于夜盲症的眼疾，而甜椒等的蔬菜也能够让发育不良的开发中国家的孩童长高。如果说你到亚洲的各个国家，你所看到的各种不同的番茄，其中就有60%到75%有用到亚蔬的种源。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我们就特别为听众朋友您邀请到世界蔬菜中心的副主任张银福副主任到节目当中来，为听众朋友您介绍位于台南善化的世界蔬菜中心以及他们的工作和研究成果。我们先问候副主任您好，欢迎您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介绍世界蔬菜中心。潘小姐您好。我们知道世界蔬菜中心应该是全球唯一的从事蔬果研发的国际组织，是不是可以先请副主任为听众朋友介绍一下这个世界蔬菜中心？这个中心的成立要追溯到1960年代，这么久之前呢？对对，在40、50年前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那个全球有这个饥荒的问题，有粮食不够的问题，所以那个时候在这个世界银行跟这个美国洛克菲勒基金会的他们的这个倡导底下，他们就在国际上成立了15个这个国际的农业研究机构。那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说那个时候因为还很多的开发中国家，那这些国家他们没有能力自己做农业方面的研究跟改良，所以呢世界银行就在这个当时最大的这 个国际间的基金会，就洛克菲勒基金会的支持下，同时世界银行也拨了一些钱出来，就成立这些国际农业研究机构。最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说希望透过这些国际研究机构，通通是非盈利性的，那希望透过这些国际农业研究机构的研究，然后来帮助这些开发中国家。那个时候这个美国，因为那个时候是美国是最主要的这个支持这个国际农业研究机构的这个国家，那美国国际开发总署那个时候认为亚洲还在很贫穷的一种状态，而且营养的问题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饥饿的问题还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呢这个美国国际开发总署他们就认为如果要改善营养跟贫穷的问题，应该在亚洲要有一个专门研究蔬菜园艺作物方面的这个机构。所以那个因为美国的这个倡议，结果呢那个时候我们中华民国政府我们就非常支持这样的一个想法，所以美国呢国际开发总署他们就问了一些亚洲的国家，就是说哪个国家有意愿对对对对对，就是说现在我们想亚洲有需要成立一个这样的一个机构，因为你知道蔬菜是很重要的维生素的这个改善营养的这个，一直到现在大家都要鼓励我们要多吃蔬菜水果是的是 的，因为蔬菜在很贫穷的时候蔬菜是增进营养的，现在在已开发国家蔬菜它多吃蔬菜是防止这个慢性疾病的重要的这个是健康的对对健康的这个的食物。有一些亚洲国家就表示有兴趣，为什么会设在台湾？对，为什么会设在台湾呢？最后那这个是我想我们必须要感谢一些当时候在这个有一些很有远见的台湾的领导人物，那么最主要的呢包括当时农副会，就是现在农委会的前身农副会的主任委员叫沈宗翰先生，那时候的秘书长叫蒋彦士先生，那他们呢都是在国际上很被大家尊敬的这个，而且也都是在美国这个念的这个农业的博士，所以跟美国之间的关系就是那个时候我们跟美国之间是很友好，而且农副会那个时候也是等于帮助我们台湾在二次战后以后重新
把我们的农业给建立起来的，这个所以有农务会的这样的一个经验，所以那个时候啊，他们就积极的跟这个美国国际开发总署来接洽，希望把这一个机构啊总部放到台湾来，政府的高层也希望就是说能够有这个国际机构在台湾。那同时呢，不只是因为他们的这些远见，同时也跟台湾的这个农业研究，还有台湾的农业教育，还有台湾的农业基础设施，农业的人才，对，台湾本来的农业就是很不错的农业。设在台南彰化的原因是因为这里的气候环境啊，就是说跨热带跟亚热带，所以呢，就是对于蔬菜的研究来说，这个地点是很适合的这样的。刚才从副主任您的谈话当中，我们知道啊，世界蔬菜中心它是属于国际性的非盈利的组织，那它最主要的目的是要对抗这个贫穷国家、贫穷地区的饥饿跟提供营养哈。那这个工作的主旨一直到现在都是吗？对，这个40年来没有变过。那就是我们是1971年哈，正式成立，那时候签约，就是那个时候有几个创始会员国，就是包括美国、日本、菲律宾我们中华民国哈，越南、泰国还有韩国跟亚洲开发银行，就是那时候正式在台北签署这个这个成立的这个的这个宪章成立的。从那到现在，我们整个的宗旨都没有改变，就是这样，还继续在做这一件的工作。因为这一件的工作到现在为止，全球是差不多还有10亿的人口是属于贫穷的人口，而且他们的营养的问题还是必须给予相当的照顾。刚才张副主任也谈到了，其实你们就是帮助穷人、帮助贫困的国家哈，他们解决他们营养的问题，解决他们贫穷的问题啊。那是不是可以比较具体的来说，这个世界蔬菜中心是怎么样来协助这些贫穷的人口、贫穷的国家跟地区呢？提供种子吗？提供耕作的技术吗？或者是可以提供什么样的协助跟帮助呢？好的，都有。现在是这样的，对，我们现在这个中心在总部就是在台南彰化，可是我们在全球，实际上我们有四个大的区域分布，一个是在泰国曼谷，就是东南亚区域分布，一个是现在在印度也有一个分布，然后在东非非洲在坦桑尼亚有一个分布，在马利有一个分布，那另外呢，我们全球还有总共有15个的这个计划的这个办公室哦，所以总部是在台南彰化，总部是在台南彰化，但实际上我们全球有15个这个分支机构，就在当地直接帮助当地的开发中国家的人。不同的地区、不同的国家，应该有不同适合的做法，哈，就是那有不同的作物才适合生长。是的，所以你们的研发是不是要针对不同的地区的一些特质特性来研发适合当地种植的蔬菜呢？是的，我们总部这里研发了，我们第一个，我们有收集全世界最多的这个蔬菜的种源。种源就是原生种是吗？没有经过改良改变的。不一定，但就是说原生的也收集，然后经过改良改变的我们也收集。为什么要收集这么多呢？因为你有最多的种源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去研究适合不同地区、全球不同地区的这些的这个生长环境、气候环境的这个作物出来的蔬菜出来，所以我们要收集这么多的东西，我们还一直继续在收集。一方面就是继续收集，一方面呢，我们也在利用收集的这一些去研发出适应不同地区、不同的环境。你比如说，有我们到西非去，西非它是比较沙漠一种环境，它比较适合种什么呢？对，像西非的话，像洋葱就是很适合的，番茄也很适合。那当然我们也非常希望非常推广这个所谓在当地原生，本来就已经在当地有原生，在那边就已经可以生长的这些作物，但是呢他们因为忽略了，或是说他们没有去利用好好的利用，那我们呢去了解他的这一些原生的蔬菜，他的这个营养价值，还有就是说设法从这里头选择好的品种让他们去种，然后甚至我们会去开发这个食谱，
让他们知道怎么样去利用这些蔬菜。一个蔬菜它不一定你吃进去以后它可以完全吸收嘛，哎，是哦，或者说任何食物都一样嘛。那所以要互相搭配，是对对对对对，你要互相怎么样去搭配的时候，它可以这个吸收力最高。这样子，这个我们有做这一方面的研究，比如说像绿豆。我们南亚是最主要是吃绿豆，吃豆类嘛，因为他们很多素食者嘛，对不对？对，那绿豆呢是所有这些我们目前知道含铁质最高的，所以对妇女是非常重要的。绿豆不是红豆啊，副主任，是绿豆，是绿豆，是。对对对，但是呢，你知道这些铁要被人吸收，并不是说直接就可以，就是说全部可以利用嘛。所以副主任，绿豆跟什么样的蔬菜放在一起，这个它的铁质可以让我们利用最高？哦。比如说我们已经知道就是说绿豆跟番茄在一起。绿豆跟番茄怎么说，对对对对，它的这个新食谱对我们的听众来讲是新的食谱。对，我们已经知道这样的。刚才副主任你也谈到了世界蔬菜中心有种源的搜集嘛，那你们搜集的项目应该是全世界最多的蔬菜种源咯？对，我们是全世界公部门里头收集最多蔬菜种源的机构。我们到现在为止收集了大概60000多个种源。那最重要的是我们这一些收集里头啊，涵盖了这个非常广泛的这个蔬菜，涵盖了而且从非常广泛的全球的这个不同的这个环境地的环境条件里头收集来，那很多都是原生的种源，所以这一些种源里头带有很多的这一些性状，是我们未来啊对抗这个所谓的这个气候变迁啊，或是说未来这个气候的转变啊，比如说越来天气越热啊，这个气候变迁、全球暖化、气候变迁的、对对对对对，天灾也很多，病虫害很多啊，这一些，所以我们这一些种源里头有很多有这种，比如说抗病虫害啊、耐旱啊、耐热啊这一些的这一些基因在里头，那这一些是很可贵的，因为未来我们为了这个因应气候变迁啊这种条件的时候，我们做的这个研究的未来的蔬菜的研究啊，或未来的作物啊，我们也要朝这一些这个方向去因应这个气球变迁。对 对, 对，所以未来作物的这个趋向取向应该是什么呢？未来作物的取向应该会是比较耐病虫害，耐病虫害、抗病虫害，因为你气候温度一直提高，病虫害的发生会提高的很多、哦、所以病虫害还有耐比较耐热啊、哦、耐干旱啊、哦、啊，甚至干旱跟这个淹水是同时存在的啊。对，有的地方干了，有的地方就淹水啊，所以它也要就是耐旱、耐涝、耐淹水、这一些条件，在未来因应气候变迁，是农作物都是很重要的这个课题。哎，是有没有研发一些很特殊的蔬菜品种，或者是有些品种有提供给台湾吗？有有有，我们比如说像我们非常注重这个维他命 A 嘛，对不对？因为那个非洲还有这个东南亚或南亚地区啊，这个维生素 A 的缺乏导致这个夜盲症啊，或者儿童的这个就是眼睛瞎掉，就是失明了，这种状况都还存在的。所以呢，我们有研究一种番茄啊，它的维他命 A 是一般番茄的6倍左右。所以呢，小孩子只要吃一颗番茄，你一天那个世界卫生组织建议的这个维生素 A 的摄取量就够了、哎。这个番茄去哪里找呢？哎，这个在我们中心，世界蔬菜中心。对、哎、对对对对对，这个我们的研发。那比如说，问题是我们吃得到吗？副主任，吃得到啊。哦，我们好，实际上我们有很多的这个蔬菜的研究出来的这个蔬菜，我们也转移给台湾。是的，我们跟那个农委会的这个各改良厂啊，或是农业试验所啊，或是种苗改良厂啊，会合作，就是我们研发出来的种源，有一些是跟他们一起研发，有一些是我们研发出来的种源就等于是无偿啊，就是完全是无偿的这个转移给这个我们国内的这个推广机构、试验研究机构，然后他们在国内命名，然后在国内推广。哎，像我们国内其实很多的番茄是亚叔研究出来的。比方说呢？比如说你如果听到有一个番茄说花莲亚叔几号是花莲或是说台南亚叔几号。有亚蔬几号，亚蔬几号就是世界蔬菜中心研发出来的品种。如果你看到那个
那个品种的名字里头有后面有亚苏，前面一定是我们台湾的名字，哎，嗯，那个就是我们的，事实上是我们原料。可是我们去菜市场买番茄几乎，哎，多半他不会，老板不会告诉我们，老板不会告诉你，而且他讲的是俗名，哎，嗯，对，到时候只有做农业研究的人他才会知道的，哎，对对对，我们有两样东西的研究大概在全球是数一数二，数一数二，一个是番茄，番茄是，嗯，我们的番茄哈，大概可以这样讲，我们的番茄大概是全球研究热带番茄全球研究最多的，嗯，而且成果也是最丰硕。在亚苏中心会不会种满了这些番茄？哦，有的，我们有多少种番茄？大概你应该想也想不到，我们有7000种以上的番茄。在世界蔬菜中心有7000多种的番茄。是的，这个番茄的研究里头，就是我说的，我们有这么多，就是它可以适应全世界几乎各个不同的环境。对对对对，那当然就也有台湾觉得有意思的，台湾觉得哎不错，可以在台湾推广的这样子。台湾的番茄改良的也很多，现在很多小番茄改良的好美味。哦，对对对，台湾的番茄就是自己就做的非常好的。嗯，张副主任，你们研究的这些蔬菜的品种是属于所谓的基改作物吗？或者是不是不是吗？不是不是，我们好是这样子，我们现在啊，我们有做基改的能力啊，是哦，这样说啊，嗯，我们曾经也做过我们基改的番茄哈，啊，但是呢，我们是非常保守的啊，嗯，就是说我们觉到现在为止，我们这些基改的。现在事实上我们已经暂停了，基改番茄也已经我们不再继续了啊，嗯。那当初会你们比较慎重哈，我们很慎重，不止比较慎重，我们很慎重，哎，嗯，就是说我们的我们自己有一个自己的立场，就是说基改这样子一种技术我们是需要的，嗯，是啊，因为它这个是一个等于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工具，但是呢，基改的产品要让它出去，我们是非常的慎重小心的。我们只有在用其他的方法都不能解决问题的时候，才会用到这些，才会考虑到就是说要用基改的这个。但是呢，我们事实上用生物技术的方法，它不是基改。嗯，比如说我们的异种，我们就有走分子异种，嗯，我们就用那个简单的讲就是这样，我们。你异种，我们传统的异种就是说都是在田间里头去交配，然后等于是说用人工的选择，然后再做异种改良。那我们现在已经用分子用那个基因的这个的技术，所以呢我们知道我们去分析就是说看这个不同的品种，然后哪一些这些不同品种里头有哪一些特性，我们可以很明确的去找出它是在哪一段的这个基因里头，然后很快速的就是说可以把这个异种的速度可以用这个分子异种的方法，分子标志的方法去异种，它的速度可以加快，嗯，这个速度可以加快，哦，对对，异种的速度可以加快，但是呢它不是基改，它还是传统的异种的方法，只是说我们现在可以看得更清楚更细，可以看到分子阶层是哪一些的特性是我们要的，是在哪里把那些特性拿出来，拿出来。所以现在世界蔬菜中心提供给一些这种而需要的国家跟地区的作物，其实就是用分子育种做出来的，很多很多，是的，很多。我们现在分子育种占我们育种的比例已经相当高了，因为这个可以缩短很多的缩短这个育种的时程，所以可以说我们只要能够用分子育种的，我们现在就会用分子育种。是，世界蔬菜中心到底有多大？你们有多大的这个土地在种植研究这些蔬菜？哦，我们在台南这个总部，我们这里有120公顷。哇啊！平常副主任出去看的话，要坐车哦。我们的农场是很大，我们要到农场自己要开车。对对对对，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员工大概有300位，大概有50位是国际50位国际级的这个聘来的专家，大概从30个国家的人在，专门针对蔬菜作物在做研究。对对对对，专门就在蔬菜作物，但是所谓针对蔬菜作物，我们这里头就有育种的专家。
有病害的专家，有虫害的专家，土壤肥料的专家，有各还有农业经济专家，人才济济，就是说，就是所有这个整个蔬菜产业所需要做研究的，我们整个全部都有涵盖啊，包括营养啊，包括市场啊，这些我们都有做。在今天的节目当中，非常谢谢亚蔬世界蔬菜中心的副主任张盈福副主任，今天到节目当中来为所有的听众朋友介绍位于台南善化的亚蔬世界蔬菜中心。我们非常谢谢张副主任。谢谢潘小姐，谢谢您给我们这个机会能够介绍一下我们中心。我们中心在台湾一般人有一点点陌生，但其实我们已经在这边40年，那我们希望未来而且做了很多的事情，对，更多 的我们的国人知道有我们这个中心的存在。好，我们非常谢谢副主任。好，谢谢。